我不过是一颗棋子，胡用了，随时便可丢弃。既然注定要做棋子，那阿叔。 自是愿意做这天下最尊贵之人的妻子。 臣妾给太后娘娘请安。谁让她来的？滚出去！母后息怒。是啊，您可别为了一些上不得台面的狐妹子，气坏了自己的身子。后妃每日给娘娘请安是宫规，既然您今日心情不佳，那臣妾明日再来。臣妾告退。 大叔，公主有话要同本宫说，为何要这样做？我做了什么？不知廉耻，自荐枕席。公主不妨问问自己，我走到这一步，难道不是你们所有人逼我的吗？我何时逼过你？没有逼我，你我多年情分，可在你心里，我却不如一个江雪凝。我与灵淄王天生一对。 可他却爱上了一个什么都不如我的江雪慧。他不愿娶我之时，你在哪里？我被薛家视为弃子之时，公主殿下，你又在哪里？而今大月来犯，该去和亲的人是你，又凭何要我代替你去？所以你觉得你做的这一切是对的吗？你与我论对错。 主未曾尝过一切都失去的滋味，等到了那一日，便会知道，所有的人，都会同我一样选择。这世上只有胜败，没有对错。 他竟真做得出来？嗯。我原以为他骨子里该是傲气自负的，没想到时异事变，他竟这般自甘清贱。哎呀，不过天底下没有不透风的墙，此事外面已经开始议论了。他便是得了妃位，也坏了名声。他看似坏了名声，却保全了自己。眼下死局，又回到了公主身上。嗯 圣上还是未能下定决心下旨，那可是朕的亲妹妹啊！可她也是大秦的公主，理应为圣上分忧。如今圣上面临两难，既不放心燕家，又不能把兵权交与薛家，朝中无强将可用，开战并无胜算。臣妾也觉得，此时不战才是上策。何出此言？ 大越王权更替，新王登基。若说他们真的想打，倒也未必。依臣妾看，这只不过是大越新王想要立威、收服大越民心的手段罢了。但或许，和亲才是他们更想看到的结果。大越狼子野心，和亲只是羊汤止沸。若真的是让旨意远嫁之战，那朕的脊梁骨都得被天下人给戳烂 臣妾知道圣上为难，但战败才叫和亲。咱们此时一亲，只是修两方之好。若一桩婚事能够免去一场战事，天下臣民只会对圣上感恩戴德。其实说起来，芷衣年纪也不小了，本就到了该嫁之龄。芷衣远嫁不过是权宜之计，待日后边关稳定，圣上牢牢握住了朝堂，咱们再把她接回来不就行了？ 帝王卧榻，最忌他人酣睡。圣上不可能无缘无故封他为妃，尤其是在这种风口浪尖的节骨眼上。想来想去，答案只有一个：薛叔自断羽翼，划清界限，从此调转枪头，为圣上对付薛氏。在对付薛氏这一点上，也算是好事。但对公主不甚。若公主当真和亲而去，来日与大越开战，她就会第一个死。 你怎么知道一定会开战？